你先别说话，你趁我酒劲还在，你让我先说。我这个人走路喜欢挨边走，坐公交车我必须得缩在最后一排，我不想跟任何人产生联系，我怕我刚把我的真心掏出来我就死了。送你一朵小红花。咱们得把孩子病治好。这个家以前不是这样的，我也不想看你们这样。我们乐意，我不乐意。你们这么不顾一切来救我的命，只会让我觉得我是个负担。我再不逃出去喘口气，我还不如去死。这是上天在提醒我，一个随时会挂掉的人，有什么资格去假装一个正常人？洁白如雪的沙滩啊，风平浪静的湖水啊，那些真实的幻影啊，是我给你的牵挂。再乐观的人也有绷不住的时候，为了给他凑点钱去跑生意，把那复发诊断书落屋里了。我就想看起来健康点不行吗？我想看起来正常不行吗？要不然你先帮我看看就好。你他妈着什么急啊？赶着去死吗？喂好上天就是这么不喜欢我，他只要一见我过得舒坦一点，他就立马把我的生活调成困难模式。那你觉得上天喜欢谁？你觉得上天喜欢他们吗？他们一直在跟生活死磕，而你呢，只会唧唧歪歪。我不怕你们，我不怕你们，我能战胜他。所以就打靶吃药，那会儿我就知道活着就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儿。送你一朵小红花。